呢件作品名为《彩花三》，240-252号，是由香港艺术家谢淑婷创作。艺术家经常运用白瓷装置探讨如何运用平凡的衣衫和布料转化为保留记忆的工具。艺术家就想到这里像一个时装店的橱窗，又或者像温室。他认为城市人并非透过亲身接触或栽种植物来认识花的，而是透过时装之中的花卉图案来认识花。于是他就将衫上面的花图案剪了下来，制作成为立体的白瓷花，放在这里产生另一种种花的理念。远看你就会看到一些衫摆在这里，近看你就会看到一些白瓷做的花和有花的衣服了。看了刚才介绍的展品，大家是不是想了解更多城市艺方呢？大家可以登入下面网址观看城市艺方其他各具风格的艺术装置了。